大家晚上好。反复咳嗽的孩子看过来了。我今天接诊了一个小朋友，家长告诉我，孩子每个月都要咳嗽2次啊，每次呢都要持续7、8天的样子。我这一算，那你半个月的时间都在咳嗽，已经持续都1年多了，什么检查都没有做过，每一次都是到这个小诊所吃点抗生素，或者输点抗生素，或者吃点止咳化痰的中成药，他这个咳嗽也就好了。但是过不了多久，也就又犯了。大家注意了，那么出现这种情况，一定要警惕啊，孩子是不是咳嗽边缘性哮喘？我们咳嗽边缘性哮喘也好，支气管哮喘也好，儿童是能够治愈的，它并不是不能治愈，大家一定要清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免疫系统也好，我们的支气管它的整个的这个发育也好，它都是在不断的发育的。随着它的免疫系统的完善，还有在它的支气管本身的这个发育啊，那么都可以减少我们气道炎症的一个敏感度，可能慢慢的它也就好了。在这期间我们要做什么？第一，你要确诊你是不是咳嗽边缘性哮喘。大家注意了，它本身是一种不喘的哮喘，说你没有喘息，但是你持续反复的咳嗽啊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有些人在确诊以后，很快他就能够控制住，并且也很少生病的一个原因。主要要做的，第一要做肺功能，第二要做呼出气一氧化氮，还要去做这个支气管激发或者舒张实验。其次呢，要查过敏源，要查血清总 IgE， 明确你有没有明确的过敏，这一系列等等。明确诊断以后，你看你是不是咳嗽边缘性哮喘？如果是啊，西医我们目前吸入激素的治疗依然是治疗的基石。那大家有时候就在想，就在那问我说，吸入激素到底对孩子有没有损伤，或者说这个吸入激素治疗的原理是什么？你想，我本身是一个慢性的气道炎症，那我吸入激素就是减少我们气道的炎症，降低气道炎症，是不是这个作用？那这个作用一般来说，我们说这个吸入激素治疗支气管哮喘一般都要吸2到3年，咳嗽边缘性哮喘也要吸1年。为什么要吸这么长时间？因为你的年龄在增长，我吸入药物以后，我可以减少你的这个喘息啊，或者让你就不发作了。我如果控制得很好，我可能喘息也好，咳嗽也好，它就不再发作了。没有发作，是不是我的气管能够很好的发育，我就不会受影响？随着年龄增长，它也就好了。但是如果说你不控制这个炎症，那你就有可能造成这个气道的永久的损害，不可逆的损害。那就算我再发育，是不是我也治不好？但也不排除你能自愈。如果你本身咳嗽边缘哮喘或者是支气管哮喘，它发作的很少那也有可能自愈，也不排除。但是这个自愈的这个概率它本身很低，这一点你也得知道。为什么成人哮喘不能治愈，只能控制？这个原因，因为它不发育了，就是这么一个原因，所以只能控制减少发作的次数。而儿童它是可以治愈的，就是这个原理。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出现这种反复咳嗽的孩子，一定要去把这个诊断明确，正规的治疗。凡是治不好的，都是不遵从医嘱。还有人问中医能不能治？那中医那你就分为肾气虚、脾气虚，还有肺气虚嘛，能不能治？我建议是中西医结合，2条腿走路效果更好，它一定是优于单纯的中医治疗的。当然，对于轻度的这种咳嗽边缘哮喘或者轻度的这种支气管哮喘，有没有单纯中医治愈的这个可能？那当然是有了。对于西医控制不好的，可以配合中西结合的治疗。那你自愈都有可能，那你更何况吃药有没有可能？那当然也有可能了，这是一个概率问题，我们就在这儿不要纠结了。及时的把病诊断清楚再去治疗，我们一定是更好的。父母多学习，孩子少受学关注。我是有健叔叔。